右边左脚打开，一打，二打，换边，右膝盖往外，三搭，四搭，然后右边五六打，七，右脚在前交叉，打八打。第二个八拍，右脚往外面踩，然后是右手左手右手左手，加一个头，一打，二打，三打，四打，五拉回来，然后六打，往回2次，左脚往后面踩，七打，左脚再往左边踩，八打，然后左脚再往后面踩，一打，这是第三个八拍。二，手是二打三搭四，右脚往回勾，然后往右边转身，一共2次，二打三搭四，继续踩右脚，五反着起来，五，身体往前，六打，身体是前后，五六打，抬右脚往左边转身，七八，转一个花手，第四个八拍，踩左脚，一打，二打，三打，四搭，五丢掉，然后头，胸口，手往里面。OK， 所有动作连起来数拍，五六七打八，一搭二打三搭四搭五。